微风吹散夏天留下的热韵，城市又落下几场秋雨。每年秋天，他都会寄来刘爸的礼物，一片金色的银杏叶，带给我情人最暖心的问候。是他一直为我守护着这最珍贵的乡愁。都说秋天是一个伤感的季节，但在刘爸总是给人喜悦，因为刘爸的秋天里有他，也有我们童年的约定。于是这个深秋，我踏上了去往刘爸的路途。云卷云舒，花开花落，时光仿佛一直在这里等我，等着我收回那些散落在秋天的记忆。云雾缠绕着远处的山谷，红灯点亮楼下的老街，行走在古镇小巷当中，脚下的石板路依旧是当年的模样。魏婆的叫卖声将我的思绪喊回童年，一起走过的老街，一起躲过雨的屋檐，依旧没有改变。而这家乡的饭菜，一时一味也依然满是怀念。书香冲散城市的疲倦，来到我们曾经相伴读书的刘爸书房。不知多年未见，我们是否还能一如从前。时隔多年我回来了，去赴那个童年的约定。他还是那个爽朗的少年，如同刘爸一般简单质朴，干净明媚。在最美的季节和最爱的人踏遍故土的山山水水，无论世事如何变幻，我们依然携手如初。秋天的刘爸，微风吹散生活的忙碌和浮躁，将心放空在这里。你可以去体会心情的温柔婉转，领略西北的粗犷豪迈，触摸秋日的含蓄内敛，看今年的岁月沉淀在这片土地山林。好想在这里多停留一些，享受秋日的暖阳，安静地感受岁月。留吧，留住纯真的记忆，留住质朴的乡愁，留住秋日的童话。